1吨重的鸟巢有多豪华？只有最坚固的巢穴才能获得雌性的青睐。今天就带你看看动物界的建筑大师织布鸟。织布鸟是鸟类里最会编织的鸟，它们搭建的房子可以说是自然界最复杂的鸟巢。别的鸟一般都是用树枝或泥土搭建一个碗形的开口朝上的窝。再难一点呢，就比如燕子住的巢穴，不仅用到了泥土、干草、树枝等材料，还用上了自己的唾液。燕子窝的每一寸都是用它自己的唾液一点一点混合而成的，可以说难度相当大了。每一个燕窝都得付出非常大的心血。但是织布鸟对其他鸟类筑巢的方式完全不屑一顾，它们用到的材料只是青草、芦苇以及从叶片边缘撕下的一条条叶带等各类细细的植物纤维，而不会添加泥土、唾液等混合材料。要知道，单纯的用这些植物纤维材料，要想建造一个密实坚固的鸟巢是非常困难的事情。你如果会编竹筐或是织布的话，就知道要想编得密不透风，需要多么灵活的双手才能做到。但是织布鸟仅依靠一张小嘴就可以把巢穴编织得如同人类织布一般，非常精细。通过各种打结的技巧，使得巢穴既坚固安全，又防风防雨。当然，这个过程也是极为繁琐的。首先，织布鸟会精心挑选韧性大一些的植物纤维，在树枝或电线上进行打结，将之牢牢地系在固定物上。然后在这个基础上，再通过不断的向下打结，编织出一个草环。草环框架编织完成后，再来修筑巢室。建造内部房间的材料，则会选用一些更柔软的草和植物纤维。其次，为了保护后代免受蛇的侵害，还会专门设计一个暗巢和暗门。从开始选材到搭建好房屋框架的工作，大概需要7天左右的时间。半成品完成之后，就要先等一段时间了。等什么呢？织布鸟编织巢穴的工作都是由雄鸟来完成的。如此精心搭建房子的目的，自然也只有一个，那就是为了求偶繁殖。所以在房子的半成品完工之后，就要先等雌鸟的检查了。雄鸟不断的鸣叫和扇动翅膀来吸引雌性。如果有雌鸟来检查并觉得满意，表示接受之后，雄鸟才会继续建造入口的长条通道，并完善整体鸟巢。如果没有雌鸟光临，或是雌鸟看完后觉得不合格，雄鸟则会把它的心血结晶全部拆掉，重新搭建。雄鸟完成一整个巢穴，一般需要耗时20天左右，往返次数超过500次。雌鸟在入住后呢，可能也会用几根羽毛来装饰一下房间内部，或是添上一块泥土来表示。织布鸟科下有15个属，超过100种不同的种类，体长基本都在10到20厘米。尽管体型都很小，但是每一种都会用植物来精心编织错综复杂的巢穴。它们编织的鸟巢不仅结实，而且结构精巧，尤其是独特的接近1米长的巢穴入口隧道以及暗巢和暗门，可以在很大程度上防止蛇的入侵。而且不仅能防蛇，还能防布谷鸟、杜鹃。织布鸟喜欢群居，往往一棵树上会筑造有10几个鸟窝，但是一般10几对织布鸟在同一棵树上筑的巢并不会相连。不过在非洲西南的纳米布沙漠里，有一种群居织布鸟，这群织布鸟可不是简单的筑造10几个鸟窝做邻居那么简单，它们聚集的数量往往超过300只，利用各种各样的材料共同建造一个巨大的永久性的巢穴。虽然每个小鸟窝都连在一起，但每个房间都是独立隔开的，这就好像一栋大型的公寓楼。而且它们有了后代之后，还会继续设计拓展出新的鸟巢，这就会让群居织布鸟的鸟巢随着时间的流逝越来越大。生物学家们在一棵巨大的阔叶树上发现过一个巨型鸟巢的长度竟然超过了6米，宽度4米，厚度2米，重量更是达到了1吨。鸟巢内包含100多个子鸟巢，可以容纳超过500只织布鸟共同居住，这可名副其实是自然界里最大的一个鸟巢了。巨大的鸟巢非常坚固耐用，这些巢穴的使用时间甚至可以长达100年，妥妥的100年老巢。其实类似的大型鸟巢在非洲比比皆是，但是能达到这么大的还是非常罕见的。如此巧夺天工的宏伟工程，展现出了大自然生灵的勇气和智慧，为织布鸟以及它们的后代提供了一个温暖安全的壮丽家园。可以说，这不仅仅是一座生命的庇护所，更是一个生命的奇迹。不过如此巨大的鸟巢，虽然说防风防雨又防蛇，但是依然有一个致命的弱点，那就是怕火。一旦着火，那面临的结局必然就是彻底的团灭了。好了，今天就讲到这儿，空余时间再来看鱼空吧。